上个礼拜大概跟各位介绍一下，就是整个从专利代理的撰写的过程当中，必须要知道的一些细节。那其实，在各位未来的工作过程当中 ，maybe 可能会话一语，但是如果说从法学的角度来去介入专利的一些相关事务上来讲的话，其实应该占不到5%的这样的一个工作的专业。其实事实上，在整个专业的议题上来讲，都是回归到就是专利法里面怎么样去审理一个专利，然后在这个审理的过程当中，它的适法性以及未来我们在所谓的诉前的准备，包括一些专利的无效的处理，还有一些可能在专利法上是不是有一些可能在法律或者是行政诉讼上面的一些在整个流程程序上面的一些专业的判断之外，其实绝大部分都是在处理跟专利本质上、跟技术本质上有相关的一些内容。所以我们尽量在整个讲解过程当中，避免一种所谓的技术性的这些所谓的一些观念来探讨。那当然，尽可能去找出一些就是不需要技术背景就能够理解这样子的一个判断的一些案例。那今天我们针对的最主要的一个议题就是说，未来你可能面临到一个专利的依据过程当中，必须要从专利本质上来去了解这个专利在讲什么。所以，或许你不是某种技术的专利的从业人员，但是至少从专利说明书、专利文献这些所谓的 raw data 当中，能够起到一些某种程度的判断。那我们今天最主要的就是说，从这个角度的切入点来带出，未来如果说你面临到一个细分专利，怎么样来初步的去概括式的从工程领域的技术角度来去了解这个专利在讲什么的一个切入点我想说，我们今天希望能够起到这样子的一个最起码的一些判断。会涉及到几个议题就是说我们在专利公报因为专利就是回归到在公告的专利资料文献里面，它用法律所陈述的一个权利要求 ，OK， 这样子的一个语言，到底它陈述的是什么样的一个诉求？所以我们必须要跟各位介绍一下专利公报的本质。那当然这之间涉及到很多不同国家的专利公告的一个说明书的版本，那其实是大同小异的。我们列举了几个比较代表性的国家我们就跟各位做个导览介绍。第二个呢部分呢，其实就面临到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回到专利的本质，就必须要去了解这个专利。那这个专利怎么样去阅读那阅读上有没有一些技巧？再来就是说，如果假设你未来接一个 case 要做专利无效，那可能我们在做专利潜在比对上来讲，就会找到这个案子的申请之前所公开公告的专利文献，那可能就不只是一笔。也就是说，可能我们在专利审查过程当中，审查委的角度在审理一个进步性的要求，大陆叫做创造性的要求上来讲的话，就会面临到一个问题，就是它可能会检索很多笔的前案，然后来跟你这个新增专利来做比较。所以这又面临到一个问题，就是说我们在检索上，乃至于是站在审查委的角度，或者是说我们未来在针对某个案子来做无效的一个请求上来讲的话，证据的查找可能就不是只有那一篇，可能存在了很多笔、很多篇。那这样子的一个文献上来讲的话，有没有我们在也是快速怎么样去 review 这样子的一个对比性的一个技巧？我们在这里也会跟各位做说。第三个部分，怎么样去利用专利公报找到有用的资讯？回归到我们这一系列的课程，最主要的是从专利的本质、专利的检索、专利资料的一个分析，达到专利母体的一个应用为境界所以我们所有的课程的铺陈都是一直导向，就是说我们怎么样来运用专利文献所以我们这个也是第一次起到一个具观跟微观资讯上面的一种判断的一个技巧
也建立几个 slogan 来给各位做一个未来在审视专利过程当中，我们怎么样去用一个标准作业的一个程序来去审视我们这样的一个细增专利。第4个部分，我们就回到一个案例的解说哈。那在还没有讲解之前，我等一下播放一段小小的电影。我希望用这样子的一个电影的诉求来陈述我们 claim 的语言架构，因为你去看一份专利说明书，你看到最后，不是从头到尾，不是从专利的发明的名称到摘要细部的这些看下来，那个只是在支持我们 claim 的一个所有的陈述。最主要在法律上面的见解，你这个权利范围怎么样去界定，还是得要回归到这样子的一个权利要求。所以权利要求在专利里面的撰写格式是什么？我们必须要有一个通透的了解。你了解那个框架，你才有办法把任何的 case 拿到你面前，你很快速的去从这样的框架当中去了解到底它这个专利的一个组成到底是什么。好，然后我们最后会举实际的例子来跟各位做一个实际的探讨。那在课程进到我们的一个细部讲解之前，我们先看一段影片。Take a step. Water for water, fire for fire, earth for earth. Go now. We have to be out for 40 seconds. Love is worth saving. You want
什么要播这一部电影？这一部电影20几年，超过20年，有看过的举手。那么年轻会看20几年前的布鲁斯威利的我觉得很经典的片名叫做《第5元素》The Fifth Element， 网络上有，或者是你可以去租一些 DVD 来看。今天的课程为什么要播这一段影片？其实我的面向有几个用意。第一个材料博士可能他看不懂电子专利，一个化学博士可能他不了解软体专利。那专利这个议题，其实在整个专业性来讲的话，它必须要分工，它也很难说谁可以从头到尾去 handle 整个 case 的一个过程。从法律的本质来看的时候，我常常给法律人有一些意见，就是说，其实你也不用说你不了解理构或者是什么样的案子，怎么样来处理这样子的一个 case。专利其实就是第5元素里面谈到的，它就是一个元素的组合概念。任何所有全世界所有专利你拿出来，都是 element 的组成，每一个 element 都是细致的东西，哪怕那个领域是你不熟悉的，但是你必须要这样子的一个认知，就是说，一个专利以后阅读过程当中，你要看它是什么样的元素的组成。不同的领域，乃至于化学、机械、电子、软体、生物科技等等，所有的案子拿出来，它都是一种组成。拆解开来，它是一种细致的技术。只不过在这个发明的议题上来讲，发明人把这样子不同的元素重组在一起，而成就一个满足专利法里面3个要件而获准专利的这样子的一个过程。所以我们在讲第5元素的第一个概念，就是要给各位有一个安心，就是说，其实你读过专利法，你应该也要很容易的去找到一篇专利，也应该用具观的角度来看他在讲什么。纵使拆开来的那一些技术，可能你是不熟悉的。所以我们播放这样的影片，就是第一个要起到一种对法律人鼓励参与这样子的一个专利事务的这样子的一个可能。第二个，我们最主要的还是回归到我们在 data mining 过程当中，在研发的过程当中，在回避设计种种术前准备上面的一种对比，都是要从这样子的元素拆解，然后一个萝卜一个坑对比的前提之下，我们来从专利的侵权判定，比如说从执意侵害，从全要件，从均等论、逆均等到禁止判定。这个是在专利法里面比较少去摸到的东西，但是我们在专利的实务上来讲，其实面对就这几道程序来做所谓侵权判定的这样子的一个依据。所以呢，我们待会最后会提到一个实际的案子，用禁止反言来诉求另外一种新的显学，我先下个伏笔。所以说我们在第5元素的这样子的一个概念大概过滤这样子的一个影片的诉求，我们可以把它想象它是一个发明。什么样的发明？这部片子其实我大概跟各位介绍一下，它是在阐述一个古老的一个元素，它产生的一种基本的元素，4个元素，人类赖以生存的风、火、水、土，这4个 element。那事实上呢，他们会有一个预言，就是彗星会撞击地球，然后整个地球会被这个彗星所撞击而毁灭。所以古老就做这样的预言，也有预设这几个元素，这几个元素都是最基本的，而且都是一种看得到、摸得到的那一种方块。但是呢，他预言当中也阐述了一个元素，事实上他期待这个后来的人能够去发掘，然后结合这样子的元素而产生一种力量。那这种力量就能去摧毁彗星，而避免彗星撞击地球，造成地球的灭亡。所以整个故事就是在这样子的框架当中去导出怎么样把所谓的第5元素去把它找出来。那这个过程当中，其实我会用这样的一个比喻，代表就是说，你假设把它看作是一个发明专利好了，这个专利就是什么？它阐述的是什么？它产生的是它要发明一种避免彗星撞击地球的方法，或者避免彗星撞击地球的系统。
那刚刚看到的演示的一个片段当中，就是他发明的陈述的过程。所以我们很清楚的看到，就是说这几个发明的构想当中，有隐含的我们人类最基本的4个元素：风、火、水、土。但是呢，这个另外一个重要的元素，在电元素领域定义里面，这个叫做爱的元素。所以其实坦白讲，组合这样子的一个发明的元素，这5个风、火、水、土跟爱，其实你仔细来看，拆开来看，都是很稀知的。我们认为事实上垂手可得的这样子的一个认知，也就是说，我们发明所截取的技术手段拆解开来看的话，其实它都没有什么。但是呢，我们要是把它4个的把它放在这个发明的框架里面，而且在过去不曾重组的这样子的一个组合过程当中，它就能够产生4个专利标的的一个所谓满足专利3个要件的这样子的一个需求，既能够成为一个发明专利。所以我们在整个一个诉求上来讲的话，这就是我们专利陈述的语言。所以这样陈述的语言，我们就是希望能够用影片这样子的一个诉求来带出，就是从一刚开始我们导进今天的课程当中，大家都必须要有一个观念，什么样的观念？元素，元素的观念。好，那我们先进到我们第一个 session， 到最后我们会慢慢铺陈，来跟今天我们刚刚所播放的影片当中来做一些总结。事实上呢，我们在谈专利说明书的一个格式上来讲的话，我们列举了几个，比如说台湾，坦白讲台湾的专利公告资料库跟台湾的公告的首页，个人认为是全世界最烂的，因为它没有所谓的首页。其他国家地区，你只要看那一份专利说明书的首页，大概那一张，不管它的发明专利说明书到底有几百页或1、2页，它一定会有一个首页。那首页就大概能够看出这个专利的全貌。唯独就台湾，稀稀落落的，它要全页好像也没有像全页这样子的标志，但是它就是长这样子。你进到台湾的专利公报，你download下来，它的首页就是长这样子。所以有没有一些类似 ID 码的这样的一些 raw data？ 有，但是事实上呢，它长得不是很齐全。所谓最重要的不是很齐全，就是说它没有陈述它的摘要，再来它没有陈述最主要的图示，所以我们在整个多量多笔快速阅读的过程当中，就会造成阅读性的一些困难。当然它是资料结构的限制，当然它是在整个格式上面的限制。那你刚刚讲的那一些，图示啊，或者是摘要有没有用？但是它就不会集中在首页，它是在整个数据库当中，你可能要到哪边去找，然后就是拼拼凑凑，你才有办法去还原说，它这一章到底在讲什么？所以呢，我们先把台湾带进来，台湾就是长大概是这样子，所以它少了一个摘要跟所谓的什么图示，它直接进来的就是发明的最主要的权利范围。那当然这之间会有一些raw data，包括它的编号发明的公告的日期所属的国际专利分类，还有名称，还有一些比如说申请的发明人、代理家等等，就是说这个东西就是代表了我们一个台湾专利公报的一个首页的太阳。那我们来反观，以美国为代表上来讲的话，美国专利说明书的一个可读性非常高。那事实上呢，基本上所有的国家的格式差不多都跟美国这样的格式站的差不多，不会差距太大。那我们先看美国的，美国我们可以看出就是它的首页就是长这样子，第1页就是长这样子。那第1页我们把它拆成4大部分，最顶端的那个部分跟左右两边跟下面这个部分，那我们等一下会再针对美国的专利说明书的首页来跟各位逐一介绍。我们先介绍美国之后，我们来看一下另外一个叫做 PCT 的。PCT 的其实长得也差不多，它该有的一些摘要、名称、主图，还有一些raw data都有。那中国大陆的其实也差不多，我是觉得台湾跟中国大陆长得比较不一样，就是我刚刚讲的，它多了这个摘要和那个主要图示。所以这些东西都是我们未来在垂手可得的专利文献过程当中的第1页长的样貌。那当然，
后续的这些所谓的一些内容，全世界现在都纳入一个专利说明书的规范，所以大同小异，只有那一些顺序不同而已。好，那我们再接下来看一下欧盟，欧盟也是长得跟 PCT 差不多，也是有名称、摘要、主图这些都可以拿申请的申请资讯，然后发明人申请暗号，然后右半边的会比较不一样的就是，现在其实台湾也有，台湾这几年也是发有这样子的检索报告。那些检索报告呢，往往是你必须要在其他单位去找到说审查委员在检索这个案子当中他下的 comment。那这个是一个很典型的欧洲的一个检索报告。我这边附带提一下，为什么会突然跳出来，就是我们拿一个欧洲的检索报告来谈的。事实上，它在整个专利文献的探讨上来讲的话，它的阶段，所谓的阶段就是申请阶段也好，申请过程乃至于它取得专利之后，我们如果能够找到这个检索报告，对我们在分析这个专利上来讲的话，会起到一个举足轻重的地位。什么叫做举足轻重的地位？在你都还不了解专利的本质，在这个专利在谈什么时候，我们往往可以看到这个专利给的这样子的一个看面来判断它的专利要件是否是满足专利法的一种门槛。所以呢，我们在这边可以看到它有一个类别码，类别码上来讲，它会有很多定义 X、Y、A， 基本上 A 就是属于一个技术的比对和技术的一个查找 ，Y 呢代表就是进步性的查找和比对。X 呢，简单讲，我常常给各位一个很容易记得，把 X 当作是打叉叉，打叉叉就是代表是什么？它不符合第一个要件，它连新颖性都不符合。所以就是说，我们来看到这个检索报告，审查委员给这样子的一个叉叉的见解上来讲的话，收到这份文件，我们就知道审查委员它代表的意思就是说，他会跟你讲，在这篇文献当中的哪一行的哪一句话讲的一些事实，事实上抵触你这个专利的信息要件，所以他就不给你在整个专利的一个获准上来讲，他就下一个 comment 就是不符合新颖性的要求，所以他就打一个 X， 就是叉叉。那这个部分事实上，全世界follow的一个所谓的检索报告的标准都是一样的，所以你不用去看它里面写什么，你也不用去探讨这个专利在讲什么。你光只是看这个类别码，你就大概知道它符不符合新颖性，它符不符合进步性，它是不是有足够的技术文件来做比对。所以至少这3个类别码，你就大概能够清楚的去窥探说，未来这个案子取得专利的可能，或者是说你事后 maybe 几年之后，你拿到一个人家取得的专利，再把他之前的审查的资料调出来的时候，你看他审查过程当中标示的哪一些东西，你就很清楚的了解到申请人为什么会取得这个专利，他当初面对的是新颖性的克服呢，还是面对创造性的克服？所以你就心里就会有个底，什么样的底？就是说，其实它跟前案的抵触的成分的多寡。所以一般来讲的话，我们都会大概很快速的去看这样子的一个文献，来作为我们底下到底要花多少 effort 来去读什么样的文献的依据。所以快速的跟各位介绍台湾、美国、大陆、PCT、欧盟，以及欧盟也好。PCT 也好，现在连台湾、美国更不用说了这些东西都可以免费在官网上取得的这个检索报告那唯独的就是说，欧盟这个实务上来讲，我们在最后一堂课会讲到欧盟的实务。欧盟的实务跟 PCT 的实务会比较跟一般的国家或地区审查是不一样的情况之下，是因为它可以先丢但是你先拿到一个所谓的官方的审查意见的检索报告，你再来决定你要不要继续在下面的一些实务的申请的动作。那以往其他的国家和地区是不允许这样子，他申请就是比如说你该缴的费用都要缴，那台湾当然会有4审，可能会有3年这样的时间的空窗期。那像其他国家就是你在审理的过程当中，一旦进行申请的程序，它就到最后第一次 OA， 它就会给你所有审查和检索报告。但是相对 PCT 跟欧盟，他们并不是这样子，包括它有所谓以 PCT 来讲，它有所谓的国际阶段跟国家阶段，那个后续我们课程再谈。欧盟跟 PCT 有一个类似的对我们现在申请的最大的一个诱因就是说，
他花钱去买审查的见解。也就是说，这个专利构不构成专利要件？我们第一堂课就讲了，这是审查委员说了算。所以欧盟体系的申请跟 PCT 体系的申请，它都会有一个阶段会回复给申请人，就是检索报告。检索报告，所以这个检索报告是在于就是说，你决定这个案子要不要再继续审下去的一个审批的判断。那这之间差别在哪里？差别很多的费用。所以你可能先去丢一个申请，然后看检索报告的一个风向球来看说这个案子未来取得专利的可能性。那当然，如果他都打很多叉叉、很多 X 的话，代表他审查委员说你这个其实不具有新颖性，因为新颖性都没有办法获准的情况之下，那你在克服这样子的专利要件，可能会有一些门槛。那如果他是打一个 Y 呢，那就代表就是说，他可能认为你是具有新颖性，但是可能不具有创造性。那在我们的实务经验上来讲的话，从取得专利的角度，我们认为打 Y 的获准的几乎都是在90%以上。